肺炎到底应该怎么办？大家好，我是冯医生。今天也第一时间看到了我们陕西省发布的这个支原体肺炎的防治的中医药的整个的策略和方案，我把里头一些精华的部分摘取出来分享给大家。里头的话，它既有预防的方案，也有治疗的方案。治疗里头有轻症的和重症的，有中药汤剂的治疗，也有中成药的治疗还有一些外治，比如说服用的治疗呀，包括推拿、针灸按摩一些治疗的方法。那么预防里头的话，药物里头我觉得比较重要的话，就是应该给平时来讲的话，体质不是特别好的一些孩子的话，提前给他吃上这个玉屏风颗粒或玉屏风散，还有这个黄芪颗粒，提高他的免疫力这个主要是针对孩子们表虚有汗、表虚不顾、胃外不顾，不能够有效的抵抗病邪的这部分的孩子们。这是预防，当然预防是最重要的。预防的话，它不是说服用一剂吃上一盒药就好了。在这个季节的话，我觉得提前要早早的把这个药加进去，然后坚持服用，把孩子的整个的正气给它激发出来。那么一旦得了这个支原体的肺炎的话，我们中医肯定是辨证论治，里头有风寒的，风寒的话有风寒感冒颗粒、风寒止咳颗粒。这些药物都是可以用的，还有一个比较好用的话，就是小柴胡颗粒。小柴胡的话，我们中医讲它是治疗半表半里之间小孩子出现这个口苦咽干、目眩、默默不欲饮食发烧也是低热，这个情况下的话就可以用。为什么就是小柴胡可以用呢？这个支原体肺炎就是整个这个病的转化还是比较快的，由表入里的过程中，这个中间这个阶段叫半表半里之间。所以风寒感冒颗粒，然后我们的小柴胡颗粒的话，得了风寒的话，怕冷，第一时间可以用。那么风热的话，我们就肯定不能用上面我说的两种情况了。像风热感冒颗粒是可以用的。那么我们在疫情的时候，那么行之有效的，像我们说的莲花清瘟，效果就是不错的。当然的话，成人和小孩都有不同的剂型，都可以去用。还有一种叫风寒夹湿。这个的话，处在一些比如说雨雪比较丰富的一些地区，空气湿度又比较大，山区靠近河湖水边经常会有这种情况。风寒夹湿以后出现的头身困重，我们用的是什么？金防颗粒。两味主要的药就是荆芥和防风。金防颗粒的话，它能够解表化湿。那如果买不到金防颗粒的话，也可以用这个九味羌活颗粒去代替金防颗粒这两个药基本疗效是相当的。还有一种情况叫外寒里饮外头受了风寒，它本身体内有痰饮停聚，原先就是肺不好、气管不好的孩子，受点风寒感冒就会咳嗽甚至哮喘。那么我们叫外寒里饮的这部分用的是什么？小青龙。小青龙是针对外寒里饮最对症的一个方剂。还有一个就是咳嗽的时间比较久的话，那么会耗气伤津，出现了肺热阴虚的症状。这个中成药的话，像川贝枇杷养阴清肺颗粒的话，就可以非常好的去参与治疗。当然这个主要针对的就是咳嗽比较久了，病程日久以后才会耗伤人体的肺气和肺阴，处在疾病的末期收尾阶段，出现的这个咳嗽不是很厉害，但是还咳，卡痰也不是特别多，但是嗓子上感觉不是那么清爽，有一些黏痰在，我们就可以用养阴清肺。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如果觉得我的分享对你有所帮助，请长按点赞、强力推荐、关注我，持续更新。